加工中心在线测量。测量时，我们需要 A、B、C、D、E、F、H、I 8个尺寸。A 尺寸测量 ，B 尺寸测量 ，C 尺寸测量 ，D 尺寸测量 ，E 尺寸测量。F 尺寸测量时，机床工作台 X 方向移动到右端极限 ，Y 方向移动到离门边极限 ，Z 方向主轴移动到最上端极限。H 尺寸测量 I 尺寸测量时，机床工作台 X 方向移动到右端极限 ，Y 方向移动到离门边极限 ，Z 方向主轴移动到最上端极限。多工位时 ，I 尺寸以最左边工位的测量尺寸为准。最后，了解一下气缸的安装位置。